亲爱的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感谢上帝，让我们透过大桃园联盟事工，我们在新眼光的这个平台上面，我们一起来寻找上帝给我们的旨意跟命定。我们也愿上帝的话成为我们每一个人的帮助跟扶持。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天父上帝，我们来到你的面前，主啊，愿你的话成为我们的力量，成为我们的帮助，也成为我们每一天的灵粮。主，也愿你的话语成为我们的安慰跟教导，也让我们能够因着你的话成为我们生命中的一个准绳，来成为我们生命中的一个指标。主，也愿你再一次的用你的话语来充满我们，也用你的圣灵来带领我们。我们这样祷告，奉耶稣基督宝贵的圣名祈求，阿们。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今天来到的进度是提摩太后书第二章第一节到第十三节。我儿啊，你要借着基督所赐的恩典刚强起来。你在许多证人面前从我领受了的教导，你也应该交付给你所信任而能够教导别人的人。作为基督耶稣的忠勇战士，你要分担苦难。一个入伍的兵士要争取长官的嘉许，就不能让营外的事物来缠绕他。一个赛跑的人在竞赛的时候不遵守规则，就不能得奖。辛勤工作的农夫应该首先享受所收成的谷物。你要思想我所说的话，因为主必定使你能领悟一切的事。你要记得耶稣基督，他是大卫的后代，上帝使他从死里复活，这就是我所传的福音。我因为传这福音而遭受苦难，甚至被捆绑，像囚犯一样。但是上帝的话不是受捆绑的，因此我为了上帝所拣选的子民忍受这一切，好使他们也能得到那从基督耶稣来的拯救和永恒的荣耀。以下这话是可靠的，如果我们已经跟他同死，我们也会跟他同活；如果我们忍耐到底，我们也会跟他一同掌权；如果我们不认他，他也不会认我们；如果我们失信，他依然信实可靠，因为他不违背自己。亲爱的弟兄姐妹，在今天的这段经文当中，我们要接续昨天保罗在呼吁以及在鼓励当时候的弟兄姐妹勇敢承认基督徒的这个身份跟角色。到了今天，牧师下了一个主题，叫做爱你所选，选你所爱。在这段经文当中，我们看见保罗他选择了，因为他爱耶稣，因为他爱基督，因此他而受苦被囚甚至被关的这个状态，但是他没有任何一句抱怨跟后悔，反倒是保罗鼓励了提摩太，你要因为借着耶稣基督的恩典刚强起来，并且要在此时要实行保罗对他的教导之外，还有一件事情是他要提摩太学习传承的工作，要把这个传福音的这个棒子继续交给他信任的人，继续的来往外来广传神的话。保罗虽然当时候他还在监狱当中，但是他可以说对福音的热情热忱是不灭的，他是不会去因为他在困境当中他就失去了传福音的力量，反倒是他更加的迫切。接着保罗用几个例子来勉励提摩太，成为什么样子的角色就要有如此相对的承担。在经文当中他用了几个例子，第一个是一位入伍的士兵要做到长官满意，他必须要专心并且努力完成任务，不被其他琐碎的事情给耽搁跟搅扰。第二个是一位农夫，他所付出的努力就能够得到他应有的奖赏。也就是说，当我们种下什么样子的种子的时候，
在锁定的日子，它就会成为什么样子的结果。前提是我们要先认同跟喜爱现阶段他所给我们的任务跟工作。第二章第七节到第八节，你要思想我所说的话，因为主必定使你能领悟一切的事。你要记得耶稣基督他是大卫的后代，上帝使他从死里复活，这就是我所传的福音。保罗很清楚地告诉提摩太要传的是什么，传的是耶稣基督并加上十字架的受苦、复活以及得荣耀。因此当我们现在传福音的时候，我们不单单只有传成功，不是只有传得荣耀，而是前面的过程非常的重要。因着耶稣基督为我们舍命，走在这十字架的苦路，才是我们基督教甚至是基督徒生命的一个重要跟核心。因着耶稣基督他为我们走在这十字架的苦路，三天后的复活得荣耀，使我们能够有一个重新的盼望。传福音有时候并非一飞冲天直接到达目的地，通常都不是如此，而是需要一步一脚印，像爬楼梯一样，一格一格一格，扎扎实实，一步一脚印的来传。大家还记得吗？马偕博士他们一步一脚印的从台北一路的走到中壢，走到新竹，走到台中，他们一步一脚印走遍台湾的各乡各城，上山下海，每一个地方可以说都是他们一步一步所耕耘出来的。亲爱的弟兄姐妹，当我们在传福音的时候，我们也会希望我们跟一位慕道友传福音的时候，他可以很快就信主了。但是不要忘记了，当我们越快的时候，也许这事情就不会如期的来完成。有的时候慢慢的来可能还比较快一点。愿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有智慧、有耐心、有爱心、有毅力的在传福音的事工上，并且与圣灵一起来同工，与上帝一起来工作，让我们不跑在上帝前面，而是上帝跑在我们前面带领我们。愿上帝祝福我们每一个人手中的服事，愿上帝祝福大家，以马内利。